的房子是要越建越舒适了，以人为本，体验感为主。今天看一个大平层新的产品，英联喜汇苑在我们东区，看一下这个展示。层高3.3米，房间、客厅各个区域都是以宽敞为主。阳台也是大大的阳台，720度环形阳台，每一处的细节都是体现宽敞、舒适、明亮。如果在改善的你有兴趣，可以评论区扣66，我给您发完整资料。